盛智苑是香港房屋委員會在綠置居2025計劃下推出的全新屋苑，位於九龍灣宏照道。該項目原名為宏麗苑，後正式更名為盛智苑。項目開放地點：九龍灣宏照道，鄰近彩虹邨及麗晶花園，步行可達港鐵彩虹站。單位總數1467個單位，單位面積約280至469平方尺，約23%單位面積少於300平方尺。預計關鍵日期2026年9月30日。售價與申請資訊。根據房委會資助房屋小組於2025年12月通過的安排，盛智苑將以市價6折發售，售價區間約168萬至354萬港元，平均尺價約7020港元。上車門檻以最低5%首期計算，買家約需8.4萬港元即可入場。申請時間預計於2026年第二季開始接受申請。配套與特色地理優勢，項目位於九龍東核心地帶，交通便利，往返啟德、觀塘及港島均十分方便。生活配套，周邊商場與生活設施如麗晶商場、啟業商場發展成熟，能滿足居民日常需求。留花期，該項目留花期相對較短，被形容為近乎即買即住的選擇。如需了解詳細申請流程或平面圖，可瀏覽香港房屋委員會綠置居2025專頁。